十月十日星期二盘前板块分析，指数走到这个位置呢，这个位置已经很低了啊，机会远远大于风险，还是这个结论啊。但是呢，我们说这个板块现在分歧是比较大的，支撑这个指数的，那么肯定是权重的东西是比较重要的，但权重的东西它都不动，只是些题材的板块在动。所以说呢，喜欢短线交易的同学们呢，那你应该以多头的这样的板块作为主要的操作方向啊。如果是一旦形成了空头的走势，这样的板块要规避。今天我们主要说说空头的板块是一个什么样的形态，大家呢要警惕这样的板块。这样的板块呢，你要等待一个筑底的出现之后才能进场交易啊。另外呢，现在走的这些题材的板块大家也不要过分的追高啊，几个阳线之后你就得注意，要谨慎持股啊，找那些呢启动的刚刚突破线的啊，这样的板块进行操作啊。这个地方呢，大盘随时随地都有可能向上突破，我们只待等待这个信号就可以大力的做多。至于持有一些像科创板呢低位的品种呢，我认为躺平实际都没什么太大的问题。我们来看看具体的板块走势。第一个，我们看了看汽车零部件啊，这个板块呢，实际什么汽车一体化压铸啊，等等，什么智能汽车呀，等等，都是在这里面的啊。节前呢，它一个小阳线，哎，一个穿线的动作。节前说说，这还能向上挺一挺，因为今天很多只涨停的，涨停板也数量也不少，所以说这就是多头走势。像这消费电子呢，昨天早上也说了。它就是多头走势，但是呢，这多你看这颗阳线在这儿呢，这颗阳线比较大，第二颗阳线就比较小，就有了点上涨，有点没它劲儿了，需要整理整理，是吧？或者是看看今天它出现什么样一个阳线，这样的东西呢，你是持股没有问题。船舶制造呢是昨天新动的一个啊，我看了一下这部板块内部的个股数量不多，十多只啊，走出这样的。就是形成短期多头的走势并不多，这是一个小多头走势，可以先按反弹来做。不过你看它这个下跌，应该从这到这的下跌可以理解为一个下跌，中间呢有几天短暂的反弹，这个反弹的多一点然后下来，如果这个地方时间长一点，如果这就变成一个二浪的话，那么下跌有可能结束，但现在它也是有日线级别的低点的，只不过呢这个成交量配合的不太好，所以说这个船舶制造这个板块是板块当中的内部的个股的机会，而不是全板块的机会啊。它总共才有十多只股票。我们来总结一下，这个船舶制造是属于小多头走势，因为这个六零线还在往上，在上方压着呢。你像这样的呢，就说这算比较，这就比较清晰的多头走势。你像汽车零部件呢，那就是更是多头走势了。我们今天主要从多头和空头走势。来给同学们一点不成熟的意见啊，汽车整车实际就比那汽车零部件呢就要弱一些，你看正好打到六零线了，这地方它还没有完全进入到多头走势，也可以说这地方并没有完全摆脱这是一个整理形态的这样的一个性质，也可能向上突破这个高点之后呢，那我们再来判定它也不为迟晚。我判断呢这个地方可能还会有反复，看看它今天怎么表现，这个就属于谨慎做多的范畴。通讯服务，我们这个前天跟昨天都已经说了，就是节前也说过，这个在这儿穿整理向上走，这也是一个标准的多头走势。像电源设备、电网设备等等啊，昨天走的都有一定强，应该是说这下跌再下跌再下跌之后，经过这一波下跌之后，下跌的动能有所衰竭啊，形成了日线的低点结构，但是有一个缺点瑕疵，就是这个地方成交量没有有效的放大，那么只能按小周期的反弹来做。计算机的设备实际严格意义上来讲呢，也是进入到了小周期多头的走势，但是呢它还并没有完全摆脱这个是一个大级别的这个整理的这样的性质，还没有完全摆脱啊，因为它呢这个低点是太高，但是高点也在上方压呢，不知道能不能突破。从成交量上看呢，如果要突破呢还应该有效的放大，但这个计算机设备呢比较广，所以说它内部是有分歧的，不排除个股有交易性的机会，大家找那些完全进入到多头市场的比较好一些。光学光电子这也是多头走势啊，通讯设备这都是多头走势，你像看着吗，这些题材概念板块的东西就含有点科技这个意思的啊，
都走的还行。我们今天看看几个空头的走势是一个什么样的。指数呢走到现在已经有一些板块出现了这样的走势，数量还不在少数，这样的走势就属于标准的空头走势。就是假如说这个是个50均线、10日均线、20均线、60均线四条均线都是向下，这叫空头排列，并且技术指标在零轴下方，我们就说传统是说水下，这就是标准的空头走势，并且还在创新低的，这样的板块都不能再关注了啊。虽然这个板块当中呢，有的个别的个股是多头走势，但是它也支撑不起来这个板块啊。就那样的个股，它是单兵独斗的这样的一个角色，所以说它也不会长久，要服从于这个板块。这样的板块这样的走势，我们都要小心一点。珠宝首饰，珠宝首饰标准的空头走势，房地产开发空头走势，文化传媒。前面这个低点在这，实际它也是空头走势，最起码这是水下，它是空头反弹，这反弹的力度有限，成交量也没有配合，所以说也是标准的空头走势啊。假如说明天，假如说今天或者是明天啊，在这地方再来一颗阳线给站住，那就再重新再来反弹，根据成交量啦、板块内部的大涨的个股的数量啊等等啊，还有有没有指数上的配合呀、啊，有没有利好的脱衬呢，这方面我们再来研究的，现在还不行。房地产服务这也是标准的空头走势，也就是说啥呢，像这样像商业百货的都处于均线空头排列，并且技术指标在水下的这样一些板块我们通通不要考虑，也就是说我们说线下的都要持币等待观望，这样的板块的数量不在少数，包括很多主流的板块都是这样的走势，大家要小心啊。好了，时间关系我们今天就到这里，10:20来我的直播间，我们来一起探讨股票板块的走势，谢谢大家。